喂，各位老师好。我是第九组的汤书宇。我是第九组的谢松茂。然后我们今天带来的歌曲是在最初的时候推开世界的大门。你是站在门外怕迟到的人，捧着一个永不计较的认真，吻过你的眼睛久违的青春。忘了过了多久没有在镜子里看自己，害怕翻开小时候的日记，像是过了好几个世纪我该要如何面对你。当我再次面对你，去讲述这几年发生的事，一点一点回忆，我曾对你发过的誓，我说的我们长大了，我们势必会变得不一样。我是搬砖的深夜，为了建筑理想，每天演出一场，有一个冷却的地方，日子能过就行了，这就是我的全部期望。但是看看现在，以往的我变得不再那么酸，因为希望成功了，我变得更加的成熟了。不是我的菜，我也学会咽下，不然我的伤口饭吃。数着暴力的二十算着，我要怎么才能混到三十？但是，哇，这并不是 when I started。会在不经意间 hard day， 当我翻出项链旁两叠小时候的相片，才猛然发现里面的人我都好想念。我看左手的你啊，右手的你啊，是几年回首，世界本该是你醒来的模样。原来彼此是我自负的胆量。耶，说来好笑，现在出门都会有人来找我合照，我说真的好烦人，却又会躲起来偷笑。好像 I was mainly 那个瘦小，但我终于长大了。那么也许有一天，我想我也可以登上微博头条，在人人取笑我，我是一个怪人。我用我现在深爱的事业来养活我的爱人，甚至连我的父亲也终于开始为我感到骄傲。还有好多 rapper 说他们 respect 我，都对我 shout out。 Oh my god， we come so far。 但是为什么到了深夜我还是一天天睡不着觉，老咆哮，只说 I wanna be king， I wanna stop until I see everybody bow down before my feet。 但是如果连 king 也都觉得一点都不快乐，那也许他就是真的彻底失败了。到头来我会开始漫无目的的拍打翅膀，就像小时候蝴蝶过的吹纸鹤。左手的你啊，右手的你啊，紧紧的怀疑上，现在本该是你醒来的模样。左眼的悲伤，右眼的倔强，看起来都一样。原来你就是我自负的胆量。能够把你给原谅，除了旧人忘记是否，他们都有别的选项。儿时的愿望是否能够跳上一次？我推开世界的门。